第766集，不知是有意还是无意，此前在云池天目中波动不止的时候，三大天人尊祖彼此讨论分析的话语不曾隔绝，字字句句皆是落到他们的耳中。张凡元神已成，从此踏上长生秘境，为化神道君。此时的他定是陷入灵寂期之内，这可以说是其最虚弱的时候了。六年之后，云池天目溃散，而张凡度过灵寂期至少需要十年，这是咱们最后的机会。那个时候，没有人觉得三大尊祖的话有什么不对，哪怕那云池中端坐的不过是一个刚刚踏入化神境界，甚至连平一也没有拥有的化神新人，他们天人一族所拥有的则是三个老牌的化神道君，更有举族之力所布成的大阵作为围困。这样悬殊的对比却不曾让哪怕一个天人觉得老祖们是小题大做。这30年来天池中的一幕幕的变化，这些天人们虽然不是亲眼所见，却能够感觉到仿佛一座高山正在拔地而起，正渐渐攀升至他们不可企及的高度。即便是三大尊祖不说，他们也明白不成功便成人。正在云池天目外的一众天人陷入沉思之时，狱中尊祖为首的三大化神却在原本隐居的那个小山谷中现出了身形。大哥，我们这样会不会打击到孩儿们？现身之后，三人之中的雷霆尊祖不无担忧地说道。玉不琢不成器，由着他们吧。狱中尊祖顿了顿，先是一叹，继而化作坚定之色，毫不犹豫地说道。能走到哪一步，我们管不了那么多了。我们能做的便是扶他们一程，顺便把张凡这个威胁扼杀，以后的话，哎，天若要亡我一族，岂是人力所能抵挡？狱中尊祖脸上浮现出一抹苦笑，言语间，这位不知道生存了多少年月的一代化神道君竟然现出了苍老疲惫之色，摇了摇头，向着谷后一片迷雾中走去。我天人一族已经病入膏肓，或许这便是最后崛起的希望。狱中尊祖的背影处，苍老的声音随着风儿传来，听在耳中，神剑、雷霆两位尊祖脸上也不由得露出了崇敬之色，紧随在他的身后。随着三个人的脚步，小山谷后那仿佛亘古存在的迷雾消融散开，现出了重重遮盖之下的真容。轰！一声轰鸣，云中隐现漩涡，正是天地云气聚散的自然显露。若是有任何一位云中修士，哪怕是天人一族，见得小山谷当中的一幕，定会惊呼出声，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一个巍峨壮观，仿佛将数十个山脉层叠堆积，然后雕琢而成的巨大宫殿出现在小山谷之后。宫殿的匾额上，以太古神文带着无尽苍凉气息，烙印着三个大字：天人宫。这才是真正的天人宫，天人一族核心的重地。三大尊祖结庐于这不起眼的小山谷当中，何尝不是为了守护与靠近这个真正意义上的祖地呢？这座宫殿硕大无朋，却又没有任何繁杂之感，与遍布弥天境密密麻麻的宫殿相比，甚至显得有几分简单。正是这粗犷简单之感，才成就了其独一无二的特质。旷古之悠远，粗犷而简约，这座天人宫一砖一瓦皆是沉淀着太古洪荒，以天为穹顶，以地为席背，以山岳为桌椅的古拙和豪迈。这般宏伟的宫殿，庞大的建筑并不适合人类居住，其传承的由来也未必是现在的天人一族。
经过与天人始祖的一场交锋，这出天人宫若是落入张凡的眼中，他一定第一时间就会联想到太古巨人。这样的宏伟宫殿正适合太古巨人那般庞大的身躯，在其中席地而坐，纵情恣意。可是事实上，此时此刻也有一个庞大的身躯横沉在天人宫当中，那雄伟无比、带着无尽压迫力的身影仿佛正陷入沉睡，平稳的呼吸之声在空旷的宫殿中引起阵阵的回响，恰似狂风不知疲倦的怒吼。不肖子孙，狱中神剑雷霆拜。天人宫的匾额之前，三大尊祖虔诚地拜倒在地，伴随着一个天地间回荡的拜字，其中狱中尊祖似乎下定了什么决心，缓缓起身，目露坚定之色，一步一步向着天人宫中走去。砰砰砰，他沉重的脚步声似是步步踏在雷霆和神剑两大化神道君的心头之上，两个人竟是情不自禁地颤抖了起来。他们这是要做什么呢？六年有多长呢？那是一甲子的十分之一，也是大部分人漫长一生之中也不可忽视的岁月。这六年来，云池外的天人们在一片安静祥和之中却有度日如年之感，他们中绝大多数从没有觉得这区区的六年竟是一生一般的煎熬。现在时间的沙漏终于走到了尽头，燕山雾海缭绕升腾，整个天地恍若坠入蒸笼，一片朦朦胧胧，每一刻都有无数变幻，或如象之庞大，或似蚂蚁而密。笼罩这一方天地只剩下了烟云，表面的生机和无穷的变化代表的却是一种平静和死寂。一切的一切，众生沉浮，万物生灭，都不过是云聚云散，徒有其表而没有精神，到头来不过虚妄，经不过微风的一拂就换上另外一个形貌。此时的云池和六年之前相比已经截然不同了。六年之前乃至再向前推30年，紊乱的灵气呈洪流暴风肆虐，惊天轰鸣之声此起彼伏，目之所及，偌大的云池连丈许方圆的完整云层也找不到一块。眼前的烟云繁荣祥和宁静，实在是六年休养生息的结果。这六年来，云池天地恍若沉睡了过去，那变幻万千的云儿便是梦境的映射，变化中的平静等待着自然是那唤醒天地的一声轰鸣和长啸。轰，轰然巨响向着四面八方传播。砰，云气四散，破碎万里的烟云。造成这一切搅动整个云池风云的不过是云池核心处蓦然散开的一团烟尘，烟尘之中一道金光四射，凌厉无比的目光迸发了出来，疏忽之间扫遍了整个云池天地。目光所及，烟云散尽，雾海分离，元气震荡，恍若风平浪静的大海之上骤起狂澜。金光的源头，六年来一直纹丝不动仿佛泥雕木塑一般的张凡豁然间睁开了眼睛。这一睁眼，六年沉寂覆盖在身上的烟尘顿时崩飞四散，这一睁眼，沉寂了六年的气息再次腾起，在虚空中激荡起一声长啸，达于九天。云池天地六年的平静顷刻打破了。六年了，张凡的声音无悲无喜，不带有任何感情色彩，在云池天地中回荡。此时此刻，他的眼中无数的光影流转，仿佛这六年时光乃至于再往前倒推数十年的光阴尽在眼眸之中回顾，最终定格成了一片清明。轰，蓦然间，张凡一袖伏在地面上，
一个豁然大动突兀的出现。与此同时，他长身而起，一手扶腰，仰天长啸，滚滚的声浪重叠而上，隐含钟鸣之声，携着排山倒海之势向着云池天目之外涌去。云池天目本就栏内不栏外，现在更是36年期将近，自是丝毫不能阻挡这声长啸席卷而出，在一众天人之间呼啸而过。是他，他出关了。外面的百余天人没有擅离位置，却是一个个悚然而惊，更有无形的气氛在眼神当中交流，神色变幻间传递。他是不是真的还在灵境期呢？天可怜见，天人一族在云中界弥天境的温室中一代代繁衍，竟是这么一番模样。若是三大天人尊祖能够听见绝大多数天人们此时的心声，一定会吐血三声，元神意味之震荡。他们三个老祖宗积威无数年，又是以信誓旦旦的态度所说的话，在后辈天人们的心中竟是如此没有分量，不过一声长啸就让他们迟疑的。仅此就可以知道这些天人们究竟脆弱到了什么地步。哎，张凡惊疑一声，眼中闪过了一丝玩味之色，似是发现了什么。恰在此时，天际处三道流光，三道凌驾九天之上，铺天盖地而来的威势笼罩到了整个云池的范围。可惜，可惜，可惜，来得未免太快了。张凡摇了摇头，惋惜之色一闪而逝，长啸之声也渐渐收了起来。三大尊祖来得忒快了，他本来也没有想到天人们脆弱至此，那一声长啸乃是有目的而来的，偏偏天人们在长啸声中竟是有自乱阵脚的态势，这简直就是送上门来的大礼啊！天人妖文大阵要是一散，就凭借那些天人如何拦得住他张凡呢？可惜张凡不曾先有准备，这三大尊祖又来得太快，让他不得不放弃这个唾手可得的脱逃机会。你们在作甚？一声怒吼在云池天目之外炸响了。砰！声浪过处，云池天目涟漪阵阵，如同珍珠帷幕，在微风的波动下模糊一片。云池天目的确已是强弩之末了。在怒吼声的冲击之下，不少天人们脸色刷的一下白了，深深低下头去，不敢望向三大天人尊祖恨铁不成钢的失望目光。你们！神剑尊祖欲要再行喝马，却被一只洁白如玉的手掌所阻挡。够了，二弟！狱中尊祖缓缓摇着头，阻住了神剑尊祖之后，他眼中闪过一抹异色，深深地望向刚刚开始恢复平静的云池天目。是大哥。神剑尊祖按捺下怒气，恭敬地说道。这数年来，狱中尊祖的身上似乎发生了什么事情，整个人的气质略有变化，一身的皮肤更是如其平衣狱中一样，显示出一种玉一般的光泽。我在这儿等着你。良久良久，狱中尊祖方才收回了仿佛在凝视着什么的目光，微微开合了一下嘴巴说道。他的声音很小，即便是近在咫尺的其余天人也大多不曾语闻。张凡缓缓收回目光，嘴角处浮现出了一抹冷冷的笑意。等着我，哼，尽管等着便是了。话虽如此，他的心中也难免暗暗吃惊。在那一瞬间，狱中尊祖的目光似乎忽视了云池天目的存在，跨越了时空的距离，直接与他对视。霎时间，仿佛一切障碍都消失无踪，两人正面对视，无尽的杀意。他好像也不一样了。张凡略一皱眉，沉吟了一下没有头绪，也就暂时放下了。此时他体表处自醒来之后一直浮动着的光晕这才渐渐地散去。在光晕散去的同时，张凡极不可察觉地摇了摇头，脸上露出了些许苦涩之意。六年，
果然不够。灵纪期，太古至今最短度过的记录也在10年以上，只跟天资、功法、际遇都有关联。张凡本就没有抱着太大的希望，现在6年不成，也就是稍稍失落了片刻，随即就收回了心神。现在他体内的元神之力虽然沉凝了一些，但还是处于沉睡的状态，要想发挥出化神级别的威能，简直是痴心妄想。至于云池天幕之外的那些天人，自然更没有等他恢复的可能，趁他病取他命，这才是最有可能发生的事情。哼，那就来吧，想要我张某性命者，车载斗量，又有谁能够成功呢？张凡摇了摇头，脸上露出了深然笑意，他又何尝没有后手呢？自语的同时，他踏前一步来到血碑的面前。张某既然答应了你们，今日就还尔等自由，我人族为天地主角，岂容异类掌控，是为大逆不道，给我破！一掌翻天而下，轰然照落在血碑之上，轰隆隆，大地震荡，移山填海一般的威势，血碑在天地色变一般的威势之下，一寸寸的上浮拔起，仿佛有一只无形的巨掌直接动摇了它的根基。整个过程中，血碑震颤不已，其上每一个字迹都在站立，恍若感受到什么惊悚的事情正在发生，无法抗拒。我这是怎么了？田间躬耕的农夫，林间渔猎的猎人，红烛罗帐的青年眷侣，含饴弄孙的老年夫妇，刚踏上炼气之路的懵懂少年，一方雄主的元婴真人，所有只要是云中人族，无论仙凡，在这一刹那皆是感受到一瞬间的心悸之感。这种感觉简直无法用言语来形容，就好像有一只无形的手掌一下子穿过了自己的胸膛，入得了五脏，无视一切阻碍，直接攥紧了自己的心脏一般。这本当让所有人惊骇欲绝才是，可是莫名的，所有人心中皆是浮现出了一种类似欢喜、期待的感觉，犹如知道有什么好事将要发生在自己身上。来了，终于来了。五大云渊之主，云中修士中避世隐居的老一辈高人们，所有知晓血碑的秘密，云中人族悲哀之人，皆是长身而起，以无比期待激荡的目光望向高空，弥天境。其余人等也就罢了，中州神木之下，云海瑶等人激动得直欲仰天长啸。快传讯武炼、云元等人。顿了顿，云海瑶的脸上露出了难能的些许迟疑，似有什么难决之事。在他的身旁，其余的四大云元之主明明也是满脸激动难耐之色，却也出奇的没有出言催促，只是将目光凝于云海瑶的脸上，等待他的决断。按计划行事。似是一瞬间，又似是无比的漫长，云海瑶眼中闪过了一抹决然，闭着眼睛说道。话刚说完，他又重新睁开了眼睛，又是一派清明的样子。血字禁碑，能取便取，不能取的话，也是不能让其重新落入天人之手。这是我们最大的一次机会，不惜一切代价，绝对不容有失。我等稍后就到。不知是否错觉，在说到不惜一切代价的时候，云海瑶的眼中恍惚之间似有痛苦之色闪过，由于其消失得太过于快速，几乎让人心生不真实的感觉。终于出现了。云池之中，张凡的面前血碑已经被拔起了七八成，他的目光却瞬间被一物所吸引，从血碑上转移了开来。完成云池，我等你很久了。